让眼睛幸福起来。最近在网上浏览时，无意间发现这一位来自日本福冈的美女，因纯天然高颜值且在福冈出生，被日本网友冠以福冈天然珍珠美誉。她的姣好容颜加上水亮迷人的大眼睛，让她的 ID 在短时间内获得大量粉丝追踪，而且她也毫不吝啬地分享养颜美照，身为她的粉丝真的眼福不浅。可爱的外表搭配这双电力十足的水汪大眼，无法被忽略的眼神，无法抵挡的魅力，这画面简直让人想恋爱了。无论是专业的摄影作品或是居家自拍照，每张美照都非常有看点，让人想一看再看。美丽甜美的微笑所传递的是满满的正能量，把负面情绪统统一扫而空。碍于网站尺度无法分享更有深度的美照，特别附上 ID 传送门让大家一饱眼福。喜欢这影片吗？立刻订阅频道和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。